你知道号称世界上最贵的盐是如何诞生的吗？这种白里透红、红里带粉、粉不拉几的晶体呢，叫做喜马拉雅粉盐。听到这个名字呢，你的脑海当中是否会出现巍峨的雪山、浩茫的高原以及梦幻般的粉色矿脉？但其实以上画面和喜马拉雅粉盐可以说是八竿子打不着马嘴啊。它真正的产地呢，其实是巴基斯坦的东部，是一片平平无奇的小山坑里，和我们想象当中的雪山高原差了那得有几百公里，属于是喜马拉雅山脉边缘的边缘。在这里每天都有近千吨的粉盐被开采出来，而当地的矿工呢，要坐着火车穿过几十公里长的隧道才能够进入那个无光的矿山，然后在漆黑一片的环境当中啊，用手钻在岩壁上打洞，然后塞入雷管开道，最后才能冒着塌方的危险用凿子一点点的把盐矿开采出来，然后运往地表。这些盐矿在重见天日之后呢，屁股还没晒热就要经历一道人工挑选，其中呢，那些形状品相最好的会运给制造商进行深加工，做成各种工艺品运往世界各地，比如说什么灯罩啊、盘子呀、杯子呀，甚至呢还会做成墙砖，比如说咱们京城区的洗浴中心里面就会有这种粉色的盐砖。而那些品相差点的盐矿和加工的边角料呢，就会放到研磨机里加工成更小盐粒的粗盐，熟练工啊每小时能够装近千袋。而在宣传中，喜马拉雅粉盐号称是纯天然无污染，被吹成盐中瑰宝、万盐之王。尊贵称号的背后呢，它的价格也非常的上流啊，那么一小瓶就要49块，这是一个什么概念呢？平时我们在街边小超市里边去买的什么碘盐、低钠盐，一袋基本上就几块钱，这动辄几十倍的价格差距到底是怎么来的？喜马拉雅到底有什么魔力能够鬼斧神工出这种价格离谱的阎王盐？这些网红盐到底算不算智商税？吃了有什么好处呢？让天下没有好干的韭菜，今天呢我们就一起聊一聊网红盐的大镰刀究竟是怎么挥起来的。为了支撑起喜马拉雅粉盐这么离谱的价格呢，商家在宣传的时候啊，整了不少狠活。从稀缺到健康再到产地，看懂喜马拉雅粉盐呢，基本上也就看懂了很多同样的营销套路。很多商家会宣称喜马拉雅粉盐非常的稀缺，储量少、产量低，但实际上这种粉盐并不稀缺。巴基斯坦的粉盐矿是全球的第二大盐矿，每年能够生产近40万吨的粉盐，储量高达67亿吨，而且开采成本也不高，甚至可以说是很低。即便是品相最好的盐盐，出口价格呢也只有40美金一吨。真正的天价呢，其实是所谓的深加工带来的。在粉盐进令之前，巴基斯坦盐矿的大部分会被运往印度的工厂，然后呢在小作坊里被打磨成灯具、做成餐具，甚至被切成砖头。就是这样所谓的深加工，就能够让粉盐一步登天，以300美金一吨的价格销往世界上的其他地区，近10倍的差价基本都是在这个环节出现的。到最后，那些每天开采近千吨盐矿的矿工，他们一天的工资可能也就只抵得上欧洲超市里一小瓶粉盐的价格，而利润的大头呢都被中间环节赚走了。在商家的嘴里，喜马拉雅粉盐富含铁、钙、镁、钾、锌、硅、铜等80多种人体所需要的矿物质，是名副其实的盐中之王，但是它们的含量实在是太少了，标记的时候很多都是极其微量的，而且吸收率也很难保证。而碘盐之所以更有效，是因为规定了每公斤食盐当中碘含量的平均水平要达到20到30毫克左右，同时还要利于人体的吸收，这样才是更加实在有效的微量元素的补充方式。而喜马拉雅粉盐为什么难以保证矿物质含量的水平，甚至它连出现什么物质元素都很难保证呢？高情商的说法呢，就是因为喜马拉雅粉盐是纯天然的，而低情商的说法是这玩意儿根本就是一种粗盐。为什么它能够呈现出如此粉嫩梦幻的颜色呢？原因很简单，因为它没有经过精制，直接保留了盐矿当中所存在的大量杂质，所以才能够呈现出不同的颜色。这些杂质呢，轻则会影响盐的颜色形态，严重的情况可能会有毒。而荒诞的是，这些加工流程更简单，还有更多杂质的粗盐，反而成为了盐中贵族。不过食品工业高科技想要整点颜色，那也不一定非得看出身。还有一个流派呢，他们玩的是精制盐后期染色的海克斯科技，比如说某些添加了活性炭变黑的黑盐，用柠檬所制成的黄色柠檬盐，还有那些海克斯科技狠活加点食用色素搞出来的五彩缤纷的杀马特彩盐。这些后期盐啊，只是简简单单上个色，但是它的身价就能够几倍十几倍的涨了。不过幸运的是，这玩意儿从来不坑咱们穷人。所谓的喜马拉雅粉盐，其实更应该叫做巴基斯坦粉盐，或者是旁遮普粉盐，但是在营销的世界里这么叫太不浪漫了。这种土名字还怎么去制造中产幻想，怎么去提升逼格呢？还怎么去告诉消费者为了粉红色的美好生活得加钱？很多人在这么多年洋品牌的营销轰炸之下呢，总是会觉得名字好听那就是好货，像什么来自老法国制盐仙人古法工艺的米其林甄选盖朗德胭脂花，一小碗就要128，
什么波斯蓝盐一小罐138，夏威夷黑盐一小罐148，卖的这么贵，销量呢还相当不错。为啥呢？其实这类网红盐的本质不是食品的调料，而是生活的调料。它最大的功能是摆设和装饰品。在很多人的眼里啊，粉色那就是浪漫，浪漫那就是粉色。所以喜马拉雅粉盐有另一个非常知名的称呼，叫做玫瑰盐。你听听，浪不浪漫？对于很多人来说呢，花大几百块，它最大的作用就是装点厨房和餐品，能够卖个好价格，吃出一个高级氛围感。所以说，喜马拉雅粉盐的一大去处，除了被做成盐，还有很多会被打造成什么灯罩啊、酒杯啊等等摆件。更浪漫的，则是给澡堂子做豪华梦幻装修，还能够给牲口当零嘴。甚至这些看起来用料很足的工艺品啊，它的价格比食品用的粉盐要低得多。作为一种矿产，好看成为了它最大的价值。但如果你真的相信了商家的忽悠，想着拿来补充微量元素，那可能有点缘木求鱼了。很多人总是觉得一分钱一分货呀，贵的东西自然有它贵的道理。但是啊，他们可能没想到，一个东西贵，可能只是因为把钱都花在营销上了，而一件产品便宜，很有可能是它的消费需求更高，所以生产规模更大，进而摊薄了整体的成本。就像水果一样，我有一个经验，我尝试过很多稀奇古怪的各种地方性的那些小众水果，我发现呀，它们真的是又贵又不好吃。我思考了很久，为什么这些水果很难成为一种全国性的商品呢？反而像是草莓、车厘子这些不耐运输、不耐储存的水果，最终也能够成为全世界流行的水果。其实答案很简单，因为它们好吃而且安全。为什么像香蕉、苹果、西瓜这种水果又便宜又好吃，而且在大多数地方都能买到呢？因为它们是在人类漫长的探索和优化当中得出来的最优解。相反的，那些奇奇怪怪的水果，就是因为它们的口味、营养或者安全等等有一些先天性的缺陷，导致了它们很小众、不流行，种植的很少，所以变得很贵。最近这几年啊，有一种反工业的纯天然崇拜的浪潮，都说什么食变精快不厌细，但好像从某一天开始啊，那些粗加工的东西反而成为了一种盲目的大家认为更好的选择。似乎那些工业的精致的便宜的好用的东西都变成了廉价的，反而那些号称纯天然却存在隐患的产品身价暴增。这并不是一个普世的规律，我只是觉得人类的知识越来越丰富，但好像骗人却变得越来越容易了。